嘉怡你好，我是弘毅老师。那现在来帮你做这个手相的互动。那只要每天在老师的社团固定时间有报名成功的朋友，老师会运用影片的方法来跟你做分析或回答哈。好，这个是你的手相，然后在老师影片的右手边也会有你的手相。那老师会请你们提供右手的手来让老师做一个评断跟分析。那因为我们人的右手叫做后天运，后天运就是你现在在走的这个运。老师现在讲话有点心神不宁，是因为我一直在看你的手相哦，因为你的手纹之乱，真的是属于罕见，罕见。那手纹乱并没有好坏的一个事情啊，你不要认为说老师说你手纹乱，好像就是不好，不是。但是手纹乱的人呢，思绪也会比较乱哦。所谓的思绪乱呢，就是一件事情你会往很多方面去发展。好像有的人是很单线条的哦，我跟你讲这个是尖的，你就这个是尖的。那我跟你讲这个是尖的，你可能会想说为什么是尖的？它为什么不能是圆的？那尖的有什么作用？那它要去怎么样？可能哔哩吧啦会想一大堆。那所以手纹乱的人，他是一个富有比较创造力、思想力，甚至于比较另类哦，那有的时候是比较叛逆性比较强的一种现象。OK， 好，那这个是老师刚刚一直在思考的问题哈。不是题外话，老师很认真的讲。那有时候录影虽然我是对着录影机在讲话，可是我知道你看得到，所以老师有时候讲话不会说很死板板的，我就是跟你聊天一样，没有关系。好，从你的手型手相来看的话，你是属于木型手哦，木火土金水属木的，这个叫木型手。木型手的人通常来讲的话，心直口快，而且比较最讨厌人家骗你哦。其实信用对你来讲是很重要的。你的朋友身边的人，不管有没有钱，个性好不好是一回事，可是对你要守信，这是你个人蛮 care 的一个点。好，那木型手的人做事情是比较踏实。要你做快不要，但是要你做好可以。你做事情喜欢按照自己的步调跟自己的计划去做。如果从中间有人破坏了，或是有人更改你的计划跟步调，其实你会非常的生气。有的人会认为说变一下有什么关系？其实不是，很多事情从开始到结尾你已经想好了。这个过程如果能够按照你所想的去做，那你会觉得蛮顺利的。可是从中间就随便给你，好像给你换了个套。或是换了个计划，其实对你本身来说的话，并不是说很喜欢的一个事情哦。好，这是木型手的一个特征。那照你的手相手纹来讲的话，是一个非常标准的手相，就是手型啦。那我们手掌的宽度，甚至于手指的宽度，甚至于每一个指节的长度那其实还蛮标准的。那对于你而言来说的话呢，手相手纹标准，那你是一个非常注重长辈的人因为你看你中间食指特别的长，有没有看到？食指特别长，而且这3节手纹呢分得非常的开。其实这样的人具有那种对长辈很尊敬，那对晚辈会很疼爱，会很照顾。可是对平辈的要求会比较高就是你对你的兄弟姐妹，或是对于你的同事或是公司里面的人你的要求是很高的。你会认为我做得到，你为什么做不到？你又不是那些很老的人，或是很年轻的人，你为什么做不到？那有的时候很多事情我刚刚讲过了，自己计划好，自己计划好的事，你也是希望身边的人能够配合你的计划，按照你的方法去做。所以有形无形当中，其实你会去感染到你身边一些人，一些人的一个跟你相处的一种方式。某些时候要按照你的想法去做，那某些时候呢，他们可以有自己发挥的空间。其实你这个人刚认识你可能不是会很喜欢你因为你可能在某些时候会比较有原则，甚至于会比较心直口快。可是真的了解你之后呢，会发觉到说，其实跟着你是可以学到东西的，跟着你是有一个原则性的那所以你并不是那种人家第一眼看到就会喜欢的人。可是只要跟你相处久了，会很喜欢你这样的一个人。好，那
手纹、手相当中哦，老师会看，其实你这个不管感情线、事业线、生命线来说的话，都被很多东西给掺杂、交错进去。有的时候你会什么都想学，什么都想看，什么都想涉猎哦，那甚至于你会有那种不服输的心态。那在你的感情线来讲的话，哇，这个叫乱。除了乱字还是乱。那乱中必须要有序，你必须在乱中杀出一条路，走自己的一个路。所以你的感情线部分呢，不管人家怎么讲，不管人家怎么建议你，你觉得你该怎么做就怎么做，因为你曾经经过一段很乱的时候，你到底该怎么做，你到底该怎么选择，你不知道。可是当你自己确定了那条路之后，你就是会坚持走自己的路。那这样子的话，就算受到这个感情线的一个困扰，那你也不会有太多的烦恼，因为你自己本身就可以做一个坚定的。那手纹乱呢，它在手相学来讲的话，有一个讲法就是说，即使你没有按照你的命在走，那你这个人呢是属于自己在创造命运的人。很多时候，与其交给别人去做，你不如会自己来做。所以你这样的一个手相的人，在老师的经验看来，你是一个自己可以掌控命运的人。那或许你不知道你的命运在哪里。可是你会把握当下，把握今天，把握现在。你会认为你该做的事情把它做完之后，明天的事明天再说。或许有时候并不需要去想那么多了。而且照你的手掌来看的话，你的午秋起伏并不是很大不管是这个土秋、月秋，在你的事业或是金钱，甚至于身体方面来说的话，起伏并不是很大起伏并不是。那不大的人呢，可能就是说你真正的时运还没有到。那你真正的运气也还没有到，或许很多事情你会做起来觉得心有余而力不足，其实这是很正常的现象。以你目前的运势来讲的话，老师虽然没有看你的八字，可是我感觉到应该是属于比较低潮的时候，比较低潮的时候。那人生总有高潮跟低潮，那你这个人呢，做事情原则性很高，那也非常的明快。那在于这个事业的部分来讲的话，那其实你在中年的时候会有一个很大的转折点，那你可能会整个跳脱出过去以往不同的一种想法跟观念。那或许你现在还有很多人事之间的一个牵扯，可是早晚有一天你会走出一条属于你自己的路。或许这条路放在你心目中已经很久了，只是还找不到适当的时机点。可是相信我，你一定会走出来的。那到时候是什么样的结果，我们就拭目以待。那按照你的个性，不敢讲说成不成功，但是至少要对得起自己，你说对不对？好，那财库纹的话，其实你是有财库的。对于金钱方面的一种支配与安配，你自己有自己的一套想法。那这种财库纹呢，并不是人人都有，可是你是已经有出现。所以对于金钱方面来说的话，你还算是蛮理智的，还算是蛮有这样的一个想法的。那重感情，那也比较重义气。那通常来说，重义气的人就不是很讲道。不过这个见仁见智啦，只要不要太超过的话，我相信，只要你认定是朋友的人，通常来说你都会蛮挺他的所以手纹杂不代表你的命不好，也不代表你的运不好，只是它会让老师的一个感觉是，你很多事情你会宁可相信自己，掌握在自己的一个手中甚至于我能够说服你的话，我就说服你。所以你的手纹虽然乱，可是你的手型来说的话是非常的标准，非常的标准。如果身为一个中国人来说的话，那该做的礼貌，那该尽的责任你都是非常的这个遵守。只是我刚刚讲过了，对同辈的要求可能会比较高，跟你在一起做事可能会比较累不过没有关系，这是你的特色，也是你的特点。发挥自己的个性的特点，我觉得是你必须要坚持下去去做的，因为这样子早晚你会走出一条属于自己的一个路，好吗？还不错的手型，那手纹以后一定会变。那如果说以后你还有参加老师的互动，老师再给你做分析好，以上是你手相的分析，谢谢你。